为了让更多的人听见石头的声音，我出资建设了一个集参观、展览、创作、体验于一体的综合性场馆——中山石雕艺术馆。当孩子们来馆里，我就教他们篆刻印章，从选材、剪荒到雕刻、打磨，一步一步教孩子们将一块平平无奇的石头变成一件精美的艺术品，带领他们感悟石雕精神的真正含义。我非常期待这门古老的技艺能在新时代的风中永远轻盈地舞动。